哇，真的好紧张！大家看看世界的失实呢，也同时间来帮林洋配加油。再来，我们要来看到同样要抢八强门票的，还有他了，就是戴资颖，他的最后一舞。但是呢，在他抢进八强的过程当中，要对战的就是他的好朋友伊瑟农了。而且，其实这两位选手真的可以说是在赛场上的好交情，同时哦，这个交情也非常特别。我们就来看到，其实听到。到这个戴资颖打算要退休的消息，伊瑟农是怎么说的？伊瑟农说，看见小戴，他觉得很像看到自己的倒影，因为不论是身体素质，还有在速度的方面，甚至在场上的思考，基本上戴资颖都是赢他的。但这个当中要比的就是谁更能掌控自己的球路，他也认为说是在抢进八强赛的关键。而且他也承认说，小戴不论在经验、在实力上，都在自己身上。自己之上。不过我们要来看到这两号人物，包括是泰国的选手伊瑟农，还有戴资颖，大家都认为说球风是蛮类似的。从世界排名来做比较的话，伊瑟农是第21名，另外戴资颖是第3名。在奥运的奖牌数，大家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戴资颖在东京奥运夺下了银牌，另外在伊瑟农的部分，他是没有曾经夺过牌的。而且呢，双方交手的胜场数，戴资颖还是赢面偏大，拿下了20胜，伊瑟农是15胜。而我们知道，戴资颖在今年哦受到伤势的影响，在打比赛的部分或许没有这么的顺利，但伊瑟农呢，其实在去年也是有点受伤的状况，影响到他的赛事进行。不过我们在这个关键的时间点要一起来帮这个戴资颖来加油，力拼八强，甚至呢夺牌是我们大家的希望。再来另外一个赛场上，我们要来看到的就是刚刚林洋配的组合目前最新的状况，交给记者蓝于明还有于信汉来告诉我们。好，是的，这位主播，我们现在的位置呢，就是在羽球馆之外，所以说今天真的是羽球之夜。我们现在来关心的就是正在里面进行的林洋配，真的是哇，很焦灼啊！第一局呢，中国队呢21-17击败林洋；第二局，我们倒吃甘蔗击败了中国组合。这一局非常关键，因为拿下这一局，也确定我们不会被直落二输给中国大陆。我们已经确定进行八强了，现在进行到第三局。不断的 deuce 再 deuce， 所以现在非常的焦灼，大家都想抢胜。对林洋来说，如果可以拿下4连胜全胜晋级的话，对于整体的气势来说会比上一届冬奥来得更好。我们知道上一届冬奥呢，林洋拿下金牌，但在小组赛他们是2连败之后倒吃甘蔗，一路过关斩将啊，关关难过关关过，拿下了这个冬奥金牌。这一次身为卫冕冠军，其实身在这个死亡之组5-2的小组，大家赛前呢不敢说不看好，但是呢难度非常的高。其实没有想到林洋配呢在这个对上中国大陆组合之前拿下了3连胜，虽然说没有确定晋级，但在这个比赛当中拿下了一局之后也确定晋级到八强，而且我们现在要挑战的是4连胜晋级。我们觉得这个林洋配这次呢成为大家关注的焦点，就是说因为上届拿下金牌之后，其实在这1年半的时间当中，林洋的状态起起伏伏，其实表现的并不是这么好。尤其是林洋也说了，这一次的奥运是他最后一次的奥运，回到台北之后打台北公开赛，他就确定要离开了。而且我们现在最新消息已经掌握到了，现在林洋配呢已经击败了中国大陆组合，所以我们现在是4连胜。哇，我们拿下4连胜了，4连胜已经确定要晋级到八强，而且是完整在这个小组赛啊，死亡之组，一场一场全部拿下来。这边要再次恭喜林洋，因为我们刚刚其实非常的掌握在第一线的报道。刚刚我们还是不断的 deuce， 其实在第三局的时候呢，我们是小幅的落后给中国大陆的组合，但是打到了最后关头，我们克服了这个压力，在 deuce 回合当中呢，林洋配将士用命拿下了这场比赛。所以这边要再次的恭喜林洋配，4连胜晋级，要来挑战卫冕金牌之路。主播，好，谢谢于明，真的是非常开心哦！林洋配终于闯进了八强，我们也很希望他可以再帮我们夺下了一面金牌。但是再来，我们来看到桌球的赛事了，不死鸟郑怡静这一次也要力拼八强，而且这也是他3度扣关奥运殿堂。我们先来看到一些相关的赛程哦，在30号的时候，他4-2击败了罗马尼亚的好手，进到了16强。到31号，也就是今天晚上的10点钟，就要出战波兰对手。但是如
果我们说这个郑怡静过去闯进这个奥运殿堂真的是充满血充满泪，难怪她有不死鸟的称号。她虽然呢是出生于台南的运动世家，父母排球田径选手，姐姐也是桌球选手，但是她花了10年才终于挺进了奥运殿堂，而且她的故事真的是蛮励志蛮感人的。她的教练就形容她，她是那种天资很好，然后呢打球练到哭，还说我要继续练的这种选手，可以说是苦练加天才互相加持。他在14岁的时候呢，就变成台湾史上最年轻的桌球成人国手，而且呢，在2010年的时候，当时已经可以说是他准备要挺进奥运了。没有想到，在2010年的时候，在亚运受伤，他自己也消沉了好一阵子。但是呢，在2016年的时候，里约奥运女单8强止步，拿到了第5名，创下了台湾本土女将的最佳成绩。再来就是2021年，大家非常印象深刻的就是他搭档林昀儒呢拿下了混双的铜牌，这也是台湾奥运桌球史上第一面纯本土的奖牌。到了2023年，去年的时候参加了杭州亚运，因为严重的腰伤膝盖受伤，他自己呢也非常自责，但是很快的他调整好脚步，在今年呢再度扣关奥运殿堂，在2024年这一年呢重心摆在女单，而且目前他的世界排名在前10名左右，现在大家也都很希望他过去血与泪的练习跟累积能够幻化成一面奥运的金牌或是任何的奖牌，相信为大家也都是一个非常感动的瞬间。再来呢，大家也好奇的是接下来还有哪些的运动赛事，继续请蓝玉明还有余信翰来告诉我们。好，持续为您掌握巴黎奥运赛事的预告最新消息。我们先来看到很多的赛事陆陆续续都要进行了。在巴黎时间晚间的11点呢，要进行的是桌球16强赛，由林昀儒要对战是斯洛维尼亚的约基奇了。那其实可以看到呢，林昀儒现在的水准是越来越高。那在这个比赛当中呢，其实呢他已经逐渐的适应这个强度，过往呢他也是一直排在世界前10内的这样一个水准，所以小林同学只要发挥得宜，我觉得这场比赛是非常有机会的。再来就是在晚间的11点38分，拳击8强赛，吴诗怡要对上的是厄瓜多的帕拉西奥斯。我们都知道吴诗怡现在也是我国的夺牌希望，上一轮的对手奈吉利亚因为药检没过，直接让吴诗怡晋级，现在吴诗怡只要赢下厄瓜多这场比赛，晋级到4强呢也就确定可以保底铜牌，也就代表中华队第一面奖牌就可以在本届进账了。再来到8月1号的凌晨2点呢，要看到的是桌球16强赛，高晨瑞对上瑞典的6角战士莫雷加德。其实呢，这个对战组合应该是高晨瑞对王楚钦，就没有想王楚钦在上一轮的比赛呢意外的是败北，所以现在让瑞典选手要来跟高晨瑞来对决，没关系了，我们有庄智渊手把手教出来的好徒弟高晨瑞，非常有机会呢来这场比赛好好的来大战瑞典高手，希望能够顺利的来进行。再来在晚间哈，在凌晨5点隔天的这个下午3点，高手要进行比赛了。第一回合呢，潘振崇跟于俊安呢都要来率先登场。另外呢，还有像是在射箭女子个人赛，也就是32强淘汰赛的部分呢，可以看到呢，男子很可惜，最后呢，汤包都是没有办法拿下来。不过现在女子个人射箭赛也要登场了，包含像李彩琪要对上的是乌克兰，雷千莹对上的是哥伦比亚，还有邱意晴要对上日本。这3名的女将呢，希望可以把射箭的光环继续擦亮，我们继续来争取更高的佳绩。另外在拳击的部分呢，在10点18分，66公斤级的陈念琪呢，要对上的是巴西好手。我们也继续呢为中华健儿来加油打气，希望他们能够争取更多更高的荣耀。好，让我们一起为他们加油。再来，我们来看到巴黎奥运这一次，当然还是除了过去有传出一些不论是水质的一些问题，甚至大家在想说奥运光环是不是已经退烧了呢？因为我们从饭店的价格还有门票的价格来看，发现说这个五环魅力似乎已经有点逐渐在消退当中。我们先来看到当地的媒体报道说，巴黎奥运真的观众数太少了吧？例如说他们在马赛举办的女足赛事，德国对战澳洲，这个场子非常大，可以容纳6.7万人，没有想到竟然只有不到1万人进场，所以这个画面拍上去真的可以看到整个观众席是空空如也。再来呢，
票价的部分，在门票赛事像是田径啦、足球、篮球、手球的票价呢，都寄出优惠价，部分的座位只要15欧元，换算成台币大概就是500出头了。所以大家可以想象说，是不是大家也不愿意来参加，来不愿意观赏这样子的奥运比赛呢？主办单位就说，他们认为这一切都跟之前的法国高铁被纵火是有关系的。他们认为说，因为开幕式前哦，这个铁路的纵火案件导致高速列车网可以说是大瘫痪，所以观光客来也很难走遍法国各地，所以这样子的观光诱因也就跟着减少。主办单位认为问题可能会是这样，但是我们要来看到很多的饭店业者哦，在整个奥运期间用四个字来形容，叫做坐地起价。这个价格当然飙涨的非常多，虽然说有需求就有高价格，但是是不是大家也对这件事情有一点反弹呢？路透社就说了，巴黎的旅游部门公布说，饭店的平均每晚价格从342欧元，等于12000新台币哦，降到258欧，等于说是万元油照。但是如果你跟去年的同期来做比较的话，去年才多少？200欧出头，等于换算成台币价格，一个晚上是7166台币，当中还是有2000多块的差距。甚至他们也认为，发现说，的确在这个七月份，饭店价格的确有向下调价。这个巴黎七月份的饭店价格呢，比6月份降了16个百分点，而且呢，在8月初的时候，4星级的饭店降价最多来到了66%，很有可能就是旅客不多，所以连带导致这些饭店只能被迫降价。但是我们来看到，说到巴黎的问题哦，当然一定要讨论到就是天气。巴黎现在有热浪，当日的高温飙上了37度，所以很多人，但赛事热，场子热没有问题，但人不能热到啊，所以外头有很多的喷雾站，希望可以帮大家消消暑。T 恤、短裤配上遮阳帽，还是抵挡不住巴黎热浪。户外装上喷雾设施降温，民众聚集装水站喝水解渴。烈日当头，大家忍不住皱眉，还有人装一瓶水就往脖子后面泼洒。Paris is so densely populated with buildings. This actually can kind of disproportionately impact the heat and the people on the ground as well, as this just traps the heat within what we call the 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Of course, we've got our greenhouse gases trapping in the heat closest to the surface where people live and reside, and that, of course, impacts people.Here on the ground. 白天的巴黎气温高达36、37度，但入夜后天空却是闪电一道接一道。法国气象局特别针对大巴黎地区发布第二严重的风暴警报，要民众注意可能会有暴雨与冰雹，严重的夏季风暴出现。搭上奥运热潮，乐高特别推出积木主题游船，带着游客从塞纳河漫游巴黎九大景点。另一边，奥运粉丝忙着交换纪念徽章。There's kind of a variety of a number of Paris ones, a number of previous games ones. I was lucky to get one here that I was interested in from the official store, and they happen to have it here, so I figured, hey, trade for trade, awesome. I got a new one to be happy about.中华奥会在正规徽章外也特别推出 Q 版珍珠奶茶、茄子袋，独一无二的台湾特色，渴望成为最抢手的纪念品之一。还有人直接身体力行，小腿刺上彩色五环，这对一起在巴黎出任务的警察好伙伴，以刺青展现巴黎人挺奥运的热情。TVBS 新闻综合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